周杰伦和昆凌日前开心欢度结婚七周年纪念日，小两口当时也不忘在网上放闪，分别在各自的 IG 分享两夫妻合照，幸福甜蜜的模样，羡煞大批粉丝。周杰伦19日还突然在 IG 晒出昆凌肚子隆起的孕肚照，透露昆凌已经怀有第三胎了。他也幽默发文笑说：“这美好的礼物有押韵哦。”贴文曝光后，粉丝们都感到相当惊喜，也很替他们开心，纷纷留言恭喜他们即将迎接三宝啦。周杰伦近日则是透过 IG 现实动态分享昆凌亲手做的三道家常菜，包括卤肉、番茄炒蛋、煎鱼。他还甜蜜标记昆凌的账号，并附上文字：“可以哟，棒棒哦！”大赞昆凌的厨艺很厉害，语气非常宠溺，字句间流露出对昆凌满满的疼爱啊。